文武王立，会伐命，太宗王之元子。母，金氏文明王后，苏盼淑玄之继女，与姓之妹也。其解梦登西凶山顶，坐悬流，遍国内。觉与季言梦。季戏曰：与愿买凶此梦，因与景群为直。后数日，与姓与春秋公蹴鞠，因见落春秋衣纽。与姓曰：吾家姓晋，秦往坠纽，因与俱往宅，置酒，从容换薄枕，持针线来缝。其皆有故不进，其既进前逢坠。淡妆轻服，光艳照人。春秋见而悦之，乃请婚成立，则有生生男，是为伐命。非此夷王后，播珍参善品之女也。伐命资表英特，聪明多智略。永徽初如唐，高宗授以大府卿。太宗元年，以播珍参为兵部令，巡封为太子。显庆五年，太宗与唐江苏定方，平百济，伐命从之，有大功，致仕即位。元年六月，入唐宿卫人问，汝敦等至，告王。皇帝以遣苏定方、临水路35道兵伐高句丽，遂命王举兵相应。虽在服，众为皇帝敕命。秋七月17日，已经与姓为大将军，人问、珍珠、青图为大壮将军，天存、竹指、天品为贵壮总管，品日、中长、义服为上州总管，真卿、重臣、自检为下州总管，军官、琐事、高淳为南川州总管，数十达官，文隐为首若州总管，文训、真纯为河西州总管，真福为侍壮总管，义光为郎壮总管，谓之为济京大监。八月，大王领诸将至始夷谷停留。使来告曰：百济残贼，俱瓮山城，遮路不可前。大王先遣使谕之，不服。九月19日，大王进赐雄县亭，及诸总管大监，亲临视之。25日，进军为瓮山城。至27日，先烧大栅，斩杀数千人，遂降之。论功，赐角干、宜参为总管者见，银参、播珍参、大阿参为总管者济，以下各一品位。驻雄县城。上州总管品日，与一木山郡太守大壮、沙石山郡太守哲川等，率兵攻与数城，斩首1000级。百济达律祝福、恩律波加与众谋将。次位祝福吉参，人寿古陀耶郡太守，波加吉参，兼赐田宅衣物。冬10月29日，大王闻唐皇帝使者至，遂还京。唐使调位，兼赤骑前王，赠杂彩500段。与信等修兵，待候命。韩资道总管刘德敏至，传敕旨，书平壤军粮。二年春正月，唐使陈在馆致仕，册命王为开府仪同三司上柱国月浪郡王新罗王，拜一参文训为中侍。王命与信与人问、良图等九将军，以车2000余辆，载米4000石，租22000余石，赴平壤。18日，宿封树村，兵滑道险，车不得行，并载以牛马。23日，渡七重河，至壤。贵壮帝兼新川、军师树川等，与贼兵于离县，即杀之。2月1日，与信等至张塞，据平壤36000步。先遣步骑兼列骑等15人赴唐营。是日，风雪寒户，人马多冻死。6日，至阳峪，与信遣阿参良图、大监人先等至军粮，赠定方以银5700分，细布30匹，头发30两，牛黄19两。定方的军粮便罢还。与信等闻唐兵归，亦还渡川。高句丽兵追之，回军对战，斩首10000余级。卢小兄阿达西等得兵械10000。论功，中分本比功财货、田庄、奴仆，以赐与信。人问：灵庙四哉。丹罗国主左平图东英律来将。丹罗自武德以来，臣属百济，故以左平为官号，只是降为属国。3月，大赦。王以济平百济，命所司设大仆。秋7月，遣宜参经人问，入唐贡方物。8月，百济残贼，
屯聚内司指陈作恶、遣清纯等十九将军讨破之。大壮总管真珠、南川州总管真清、诈称病嫌放不恤国事，遂诛之，并以其族。杀参如东达母，天雷雨震死，身上提须唐三字。南川州县白雀。三年春正月，坐长仓于南山新城，驻赴山城。二月清晨，天存领兵攻取百济居列城，斩首七百余级。又攻居务城，杀平城将之，又攻得安城，斩首一千七十级。夏四月，大唐以我国为基陵大都督府，以王为基陵州大都督。五月，镇灵庙四门。百济故将福姓及浮屠道称，因故王自浮于吏，吏之，为刘镇郎将刘仁愿于雄京城。唐皇帝赵仁贵减孝代方州刺史，将前都督王文度之众与我兵向百济营，转斗县城，所向无前。信等世人愿为，退保任存城。继而福姓杀道琛，并其众，招还叛王，是胜章。仁圭与仁愿和，解甲修士，乃请义兵。赵潜又威卫将军孙仁师率兵四十万，至得误岛，救雄津府城。王领巾与信等二十八将军，与之合攻窦灵隐城、周留城等诸城，皆下之。福与李托身走，王子忠胜、忠志等，率其众将，独持寿信，据任存城不下。自冬十月二十一日攻之不克，至十一月四日班师至舍利亭，论功行赏有差，大赦，致衣裳给刘镇唐军。六年春二月，京都地震。夏四月，灵庙四灾。大赦。天存之子翰林与信之子三光皆以奈麻入唐宿卫。王以济平百济，欲灭高句丽，请兵于唐。冬十二月，唐以李济为辽东道行军大总管，以司列少长伯安禄、好处郡复之，以及高句丽。高句丽贵城渊净土，以城十二，户763，口3543来头。净土即从官24人，给衣物、粮料、家舍，安置王都及州府。其十二城完，并遣士卒镇守。七年秋七月，大仆三日，唐皇帝敕以致敬，凯元为将军，赴辽东之役，王即以致敬为播真参，凯元为大阿参。又皇帝敕以日元大阿参为云辉将军，王命于宫廷受命。遣大奈麻之横氏入唐朝贡。高宗命刘仁愿、金人太从卑劣道，又指我兵从多谷、海谷二道，以会平壤。秋八月，王领大脚干金与信等三十将军出京。九月，至汉城亭，以待因公。冬十月二日，因公到平壤城北200里，差遣耳痛溪村主大奈麻将生、吕契丹骑兵80余人，立阿珍韩城。至汉城，遗书以都兵骑，大王从之。11月11日，至张塞，闻因公归。王兵亦还。仁寿将身未及参，赐粟500石。12月，中士闻讯卒。唐刘镇将军刘仁愿传宣天子敕命，主镇高句丽，仁赐王大将军金节。9年春正月，以信会法师为镇官大书省。唐僧法安来传天子命，求辞时。2月21日，大王会群臣，下教王者新罗阁于两国，北伐西侵，暂无宁，战事曝谷，基于原野，身首分于庭界。先王民百姓之残害，望千乘之贵重，越海入朝，请兵将却，本欲平定两国，永无战斗，血泪代之深仇，全百姓之残命。百济虽平，高丽未灭，寡人乘客定之一夜，终以臣之先至。今两敌济平，似于静态，临阵立功者，并以仇上，战死幽魂者，追以明资。但凌雨之中，不被弃孤之恩，枷锁之苦，未蒙更新之责。言念此事，寝食未安，可赦国内。自总章二年2月21日昧爽以前，犯忤逆罪死以下，今见囚禁者，罪无小大，悉皆放出，
其前设以后，犯罪夺绝者，并令依旧盗贼人，但放其身，更无财物可还者，不在止限，其百姓贫寒，取他谷米者，在不熟知的者，子母俱不须还，若在熟处者，至今年收熟，只还其本，其子不须还。今月三十日为限，所思奉行。下五月，全景、比列忽、各连等三郡民基发仓赈序，前指真山及参等入唐县祠十二乡，又遣清纯角干、梁吐蕃真参入唐谢罪。冬，唐时道传诏与努师酬真山沙参回，命造木弩放箭三十步。帝问曰：“文在尔国造弩射一千步，今才三十步，何耶？”对曰：“财不良也，若取财本国，则可以作之。天子将使求之，即遣伏汉大奈麻献木，乃命改造，设置六十步。问其故，答曰：臣亦不能知其所以然。待木过海，为失气所侵者余，天子疑其故不为，解之以重罪，而终不尽臣其能。”班马区凡174所，属所内22，工时赐予信太大角干6，人问太角干5，角干7人各3，一参5人各2，苏判4人各2，拨真参6人，大阿参12人各1，以下74所随一次之。十年春正月，高宗许清纯海国，琉球良图，终死于元狱。以王善取百计土地移民，皇帝则怒，在流食者。三月，沙参薛乌如与高沟离太大凶高延武各率精兵10000，渡鸭绿江，至乌谷，瓦舍兵先至皆敦壤待之。下四月四日，对战，我兵大克之，斩获不可胜计。唐兵既至，我兵退保白城。六月，高沟离水陵城人木岑大凶，收合残民，自穷木城，至沛江南，杀唐官人及僧法安等。向新罗行，至西海石野岛，见高沟离大臣渊净土之子安胜，迎至汉城中，奉以为君，遣小兄多士等来告曰：新灭国，既绝世，天下之公义也，为大国势望。我国先望以失道见灭，今臣等的国贵族安胜，奉以为君，愿作藩平，永世尽忠。王处之国西金马主，汉之部女人一产三男一女，赐粟210。秋七月，王以百计残众反复，遣大阿参如敦于雄津都督府请和，不从，乃遣司马弥军窥参。王之谋我，指弥军不送，举兵讨百计。品日，文中众臣、一官、天官等，攻取城63，徙其人于内地。天存、竹直等取城7，斩首2000。军官文营取城12，及敌兵斩首7000级，或战马兵械甚多。王还以重臣、一官、达官、新元等四营退却，罪当死，赦之免职。仓籍于一，各受位及参，赐租有差。遣沙参须弥山，封安胜为高沟离王。其策曰：为咸亨元年次庚午秋八月一日辛丑，新罗王致命高沟离四子安胜，公太祖中穆王积德北山，立功南海，为封镇于青丘，人叫备于玄兔，子孙相继，本之不绝，开得千里，年将800。至于建产兄弟，或起萧墙，姓陈骨肉，家国破亡，宗社湮灭，生人波荡，无所托心。公必为南于山野，投丹生于邻国，流离辛苦，既同晋文，更兴亡国，是等为侯。夫百姓不可以无主，皇天必有以眷命。先王正嗣，为公而义，主于祭祀，非公而谁？行前十一级参经须弥山等，就皮策命公为高沟离王，公以府籍移民，绍兴就绪，永为邻国，视同昆地，尽哉尽哉。兼送金米2000石，甲具马1匹，绫5匹，绢细布各10匹，棉15称，王其领之。12月，土星入月，京都地震，中士至进退，倭国更号日本，自言近日所出以为名。汉城州总管叟是取百济国，是比是绝，遣大阿参珍珠诛之。十二奔书所六云，
将是同意可考。